这次要拍的是久违的 Diageo A186 Diageo 的标志。那这次它现在改成是一个月寄四期来，一次寄4期，然后变成是这样子的包装。因为它全部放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就没有先打开来了。只是这个四期装这么小一盒，这真的很小一盒，有点像人家卖书的那种大小。我会不会又是给了一点点东西？打开来看看。首先拿出来是这张纸，上面写什么呢 ？Original 该卡封。好像是它的哦，是这个啊，上面讲的就是他们原创的卡梦的吊饰，卡梦的这块是卡梦的哦，卡梦不是布置东西吗？反正卡梦图文的这个是车子的引擎资料。然后这个是它的吊饰，他送的吊饰，这算是一个长期订购的特点。然后这次真是简单啊，就这样子了。然后一次来4期，就这样4期。然后呢，说明就是有一个第15号的特别说明，这平放着，我忘记我刚才说到几号了。说明书，好，里面没东西了，丢旁边。这次的说明书一次直接4本拿出来，4、15、16、17。那今天要来煮14。放旁边。首先来看一下4的封面，这次的封面是车头，然后背面长这样子，这个就懒得不用细看了。这次的内容应该是这次之前做的这个的一部分。那打开来看看吧。首先，这边第一个是介绍。这应该算是前一台吧 ，A185。介绍它这台车的故事，还有它一些搭载的什么特别的之处、设定之处。好，第2页长这样子，我就懒得细细看了。然后还有说到这一台车，这台是女性车，女性市场是针对女性的双门款车型。然后这是86跟85的车内设计。然后这是另外一台经典车款的介绍，这台叫做Celsius，英文我不会念。那一样是介绍这台车子，然后下面也有它的那个就是一些资料，车子的详细资讯。好，接下来就进入组装画面了，组装就不用看了，接下来。然后首先第一步我看到的是拿出这个，然后要把画面第一个步骤是叫我们先这样子拿，这样子先放下，然后这是14期的14期来看一下这个，先这个我猜了，应该是就是这一代的零件了，然后还有这个应该是什么平衡感之类的东西。好了，不多说，打开来看看。OK， 打开来了。
那直接开始，首先拿出这只，然后它是上次这边有装了一只这个了，那这次就是它相对应的位置。那看来下一期，下一期就是避震了，别爆雷，下一期避震。那先直接来说这个，用4RM 的螺丝面积，还用M 叉的螺丝，这螺丝比较长。那它只有给2根，那代表就是2根锁上去就没了。然后锁的时候呢，这根联动轴要把它往最左往旁边移，要不然你会卡住。看起来还是不好锁。这根轴卡在这里真的是不是很好做事锁好了，锁完这样子，它就是去固定避震用的，跟这边是一样的功能。好，下一步。出这只，然后呢去对上这样子锁。哎呀，直接来锁。那还要用到的是 AM 的螺丝。哇，这是给的 AM 螺丝好大一包啊！整包都是 MA 的螺丝。锁好了，锁完这样子，看到吗？下次以后拍这个不要穿黑色衣服。这样就下一页了，我推手这样就下一页了。然后下一个步骤需要用到的是这一根。这一根呢，他说要难道我锁错了吗？它说明书上要求的是这样子，但是它要锁到前面这个洞。如果一边对到，另外一边就这边就卡，这边就碰不到这里了，怪怪的，确认一下。它需要稍微搬开一点点，我这部研究超久的，这2只要稍微往外搬一点，才能跨得到它要我们锁的地方。好，去当做它像是对的，然后要用 AM 的螺丝锁起来。
OK， 锁好，这样子。锁完之后，这个刚刚原本还可以上一下洞的这2块就变得不太会动了。我也不懂为什么要这样设计，还蛮奇怪的。为什么？它原本可以这2边可以上，刚才都还可以上下，然后现在因为它这一只要去卡下面这里，现在看得出来，这边是卡住的，就变成说它现在这边已经动不了了。好，继续往下，到底为什么我也不懂。再来拿出这一只。金属，对，这只是金属的。还要把刚这个翻过来，要固定完，要像这样。左右各有一只，它应该没有分左右。装完应该要像这样子。好，先装，可能也看不清楚。螺丝一样是用 AM。锁这个的时候，你可能要稍微夹住它，这样子夹住，然后这样锁，手可能会有点痛。锁紧之后，它就不会动。暂时先这样吧，如果有需要我再把它放松。好，那2边它要我们锁完之后，它是放斜的这样子的。然后一件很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本号结束。它这边还给了左右各一片的这个2片没用到，还有这个 U 型的2个没用到，跟这个Omega 型的。也是2个没用到，加上 AP 螺丝1包，确定一下有没有下一页？没有。What？ 事情就这样结束了？你好歹把付给我的那个装上去吧。这样害我以后等下之后还要去把东西找出来，太麻烦了吧？好吧，废话了。这一号就到这，拜拜。